原标题：亮剑小种手握三个师团，为何总爱使用第四旅团？此举大有深意。亮剑小种手握三个师团，为何总爱使用第四旅团？此举大有深意。经典抗战剧《亮剑》应该很多人都看过。众所周知，在剧中的日军最高指挥官就是驻山西的第一军司令小种一男。在整个山西至少驻扎着十多万的日军，从编制上看至少有三四个师团，外加数个独立旅团。然而从剧中不难发现，小种虽然手握三个师团，但似乎总爱使用第四旅团。比如苍蝇岭突围战时，和李云龙对阵的就是日军第四旅团第三联队及坂田联队。除此之外，楚云飞在独立团观摩期间，李云龙准备带他伏击虎亭据点的鬼子。然而在伏击过程中，楚云飞和李云龙发现据点里藏着很多的鬼子，并且断言肯定是第四旅团提前出来了。在伏击日军观摩团时，负责指挥交通和警备的士兵也都来自第四旅团，还有在之后的大扫荡中负责围剿独立团的，也正是第四旅团的平陆勇夫少将。新庄一战中和李云龙交手的部队是第四旅团第22联队，其中联队常立袁小泉刚一出现就被李云龙当场爆头，副联队长洪信一郎则带领大部队将李云龙和赵刚团团包围。在亮剑剧中到处都能看到第四旅团的影子，那么问题来了，既然小种手握三个师团，那么为何总爱使用第四旅团呢？原来此举大有深意。首先，第四旅团和李云龙有着不共戴天之仇，苍云岭一战第四旅团的坂田联队被李云龙的新一团打垮，而且李云龙还把坂田也给干掉了，这支部队可是号称日军精锐。此战之后，李云龙算是和第四旅团结下了不共戴天之仇，所以在之后的战斗中第四旅团频繁出现，最大的一个原因就是希望能够报苍云岭之战的一箭之仇。这其实是小种有意安排让这支部队雪耻。其次，第四旅团的驻地离386旅较近，第四旅团一直担任扫荡的急先锋，很可能是因为这支部队就驻扎在386旅的外围，只要李云龙的独立团有什么大动作，小种必定最先使用距离最近的部队。所以不是小种总爱使用第四旅团，而是这支部队离386旅独立团最近。最后，第四旅团是小种手底下的王牌部队，李云龙在苍云岭和李家坡打出名声之后，这会让小种认为李云龙手底下的部队是一支八路军劲旅，而且李云龙也确实是一个极难对付的人。正是因为有鉴于此，所以小种就必须要调动最精锐的部队去剿灭李云龙。如果连第四旅团都搞不定李云龙，那么换其他部队估计更没戏。综上所述，正是因为以上三个原因，所以小种虽然手握三个师团，但却总爱使用第四旅团，这其中大有深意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